我们在糖尿病的糖代谢观察当中呢，血糖监测是一方面，更重要的呢是糖化血红蛋白的监测。糖化血红蛋白是指血液中和葡萄糖通过糖基化结合的那一部分血红蛋白，测定结果以百分率表示，其检测的意义在于：一、可以作为糖尿病患者长期血糖控制的评价标准。由于人体内红细胞的寿命一般为120天，因此，糖化血红蛋白水平反映的是在检测前2到3个月的平均血糖水平，因而与患者的抽血时间、病人是否空腹、是否食用胰岛素等因素无关，是判定糖尿病长期控制的良好指标。第二，它有助于对我们糖尿病慢性并发症的认识。我们国际上的一个大型的临床研究，就 UKPDS 研究证实，糖化血红蛋白每下降1%，糖尿病患者发生死亡的几率就会降低21%，心梗发生几率就会下降14%，中风的几率会下降12%，发生微血管病变的几率就会下降37%，需要做白内障摘除手术的几率就会下降19%，因此的话，因周围血管病变而导致的截肢或者是死亡的几率就会下降43%。第三，用于血糖升高的鉴别诊断。虽然目前国内并不主张单独用糖化血红蛋白来诊断糖尿病，但是对于应急性血糖升高的患者，可以通过糖化血红蛋白来鉴别。第四，糖化血红蛋白的测定可以指导临床更好地制定糖尿病患者的治疗诊疗方案。如果某位患者每天仅在早餐前测空腹血糖，发现这个值都是正常的，小于7个毫摩尔每升，但是糖化血红蛋白却是异常的，这就意味着该患者在过去的3个月内平均血糖是非常高的。因此的话，就要对患者的饮食、运动以及药物治疗做出重新评估。这也是我们历年来国内外糖尿病防治指南与专家共识所推荐的糖尿病优化治疗方案的依据。总之，糖化血红蛋白是糖尿病患者疾病控制程度一项良好的指标。糖尿病患者应定期检测糖化血红蛋白，